漆的动作。那另外就是有关于这个瓷砖，一些这个地面的瓷砖或墙壁的瓷砖，那有脱落要修补部分，我们这个部分我们也会立刻就可以再进行。好，那至于说刚刚提到的，就是有些涉及到那个像消防的那个主机，时常有的时候会产生那个一个紧急那个就是触动的一个问题的部分。那我想说这部分我们也是会连同我们的机制部分会来做一个检视，看是属于主机部分那个基本上是达到连线的要汰换了，还是说是在哪一个零件上面来讲是有那个是有故障，那我们就把那零件去尽快的更新，那避免造成市场间的困扰啊。那刚刚提到的就是有关于市场的那个在疏散摊的部分，就是广播器不足的部分，那这部分一样，我们会去做检讨啊，会去做检讨，那就是有关广播器的那个增设部分，我们会跟自治会这边一起协商之后，然后看那个系统部分怎么样再去做一个扩充，然后也能够让整个市场在各个摊位区的部分能够充分的听到那个一个适当的一个广播的一个音量。那刚刚有提到的就是有关于那个消防通风管的高度这个架设过低的部分，那这部分我想说，当年96年在做的时候，那我印象中是因为很多的既有的管线，因为它是横向交错的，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有的时候会变成它的同一个高层变成是它没办法用斜的或者是弯曲的方式，所以这个来讲会变成是那个一道管线，它风管它经过了之后，相对另外的其他管线，它如果说没有空间穿越的时候，它只有变成下降它的高度。那所以这来讲就会让各位感觉到说，比如说我的为什么感觉到这个为什么消防管那个管路为什么那么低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必须要避开上面已经既有的那些旧的那个风管的管路啊。那我想这部分是必须要说明一下，因为水管部分来讲，实际上你也没办法，因为消防管讲白就是消防洒水的那个水管的哈。那所以相对来讲，那个管子你要它转弯的话，那实际上那个在消防检查的时候也不会过关了。好，那但是我们还是会试着看看有没有那个检讨的空间。那如果有检讨的空间，我们还是会想办法来做一个调整，好吧？我想说这位我们会去做一些那个改善的部分啊。那至于说现场的那个100年的那个冷冻空调的那个部分，那我想说在那个因为还在保护范围哈，那所以我们仍然会要求那个原来的那个建造技师跟原来的那个冷冻空调的那个制作厂商的部分，尽快的找出这个它的原因啊。那刚刚涉及到我们卓科长所提醒的，一样还是涉及到一个老问题啊，因为我们家里面的冷气机，我们还是定期会要拿出来把滤网器切掉，否则的话整个的功能实际上会影响到真正主机的功率哈。那我想说这部分我们会请管理员这边，然后跟自治会协助自治会这边，就是将一些机械设备的定期保养的一个时机点，就协助自治会这边把它定出来。那自治会将来就按照这个维护保养的一个时机点，那去做这个清洁的动作啊。那无论是说先前是提到了，就是有关那个抽油烟机的那个整个的那个过滤那个油污处理设备的部分，那部分原则上我们初步检视下来，也大概因为是已经4、5年没有再持续开动了哈。那所以已是造成里面大概整个的油污已经整个结构了啊。那当然说听说也是先前自治会这边也会长接了之后，也试图要去做一下这个找厂商去做清洁，那但是在里面就是变成反正就发现到了一些动物在里面了哈。那所以这份也就变成是面临到一个环节，是我们尽可能的会就一些那个立即可以改善的部分，我们会紧速的会定出一个时间点，然后跟自治会这边排好那个进场的时间。那如果说是属于设备的部分，主机设备要更换的部分，无论是说货梯或者是电扶梯，或者是那个主机的部分更换的时间，那我们这部分就是会紧速的在议会这边通过我们市政府这边的市场处这边的预算之后，那我们会紧速去做那个工程发包的一个部分。
那我们也希望后来未来在做的时候，那有关施工的期程部分，我们也会跟那个会场这边来做相关的协商啊。那也希望能够早一点，能够是在那个市场的那个一个等于说是尽早能够把它那个更新啊，提供更好的消费者的服务，那争取更多的那个消费市民能够来这边好消费。那大概是这样子。那郑校委。其实咱头拄啊会长甲咱所有咱在头家会员朋友代表提出来意见咱处长也好，咱两位科长其实因有感觉因足有诚意甲咱回答啦但是回答一回事我伫遮公开甲处长要求这个问题包括咱所回答的规定咱是不是11月15之前咱乌纸白字一条行事行写互我嘛写互咱副本互咱主持会互咱这所有的代表朋友头家会当知讲咱政府你替咱发到市场要更新什么代志会事行一个有凭有据啦第二点就是讲加速咱头拄仔讲的电队，我头下甲处长参详咱两台电队真办法，咱钱花在刀口上，甲创好势电队也好，升降梯也好，发电机也拢有处长嘛想着讲咱的天花板、咱的油漆短时间来拢创其他停车位的问题伊嘛负责去协调有关水沟有关冷气的问题就看伊嘛足重视。但是咱莫讲逐回拢讲不煞所以我直接具体甲两位科长甲处长报告嘛甲咱会长报告，咱就11月15之前，伊就乌纸白字写好了较大条事项的，比如讲围楼的问题，伊来去叫人去检验要叫人去查核有一个互伊时间伊的定数甲咱写好互咱这头家朋友，咱这会长有一个依据各位有知今仔安尼恁有啥物期望无可能咱就20分的时间嘛互大家看互较深点来讲真正问题点伫倒直接讲不如来现场看看互因的折成一个间隔的会议记录再做甲这个处长要求啦会长11月15之前伊来互咱间隔的报告个时间的这个间隔的完整的工作点但是咱讲政府要甲咱相听咱家己互相来斗相共到时咱要时间伊放来咱在摊贩头家的规定会交了着嘛各位你来去小协调者我头仔咱科长讲嘛有道理我充电器互你保证期间内4年5年拜托咱家己签咱家己办咱讲就神就字大家互相安尼较有信心啦无虽然讲96年开钱，所以阮较普遍来讲，拢96年开钱，一直到102年嘛，7、8年拢无伫遮开盘子，开始顺啊钱当然咱就是讲即摆有这个机缘，有这个机会就11月15之前会长安尼知各位咱台湾头家袂使咱就科长安尼安尼会使啦会使会使无咱就安尼来进行来你有什么意见来？我有补充的来。我补充因为你拄仔讲的冷气咱拄仔所讲的冷气是属着即个做迄落摊位的尔，摊位甲公共空间的冷气，你还无包含着咱这摊铺、店铺，无包含店铺的冷气。店铺的冷气上甲12、5年拢无换，所有内底的主机、内底的通风啥拢歹这个爱连在底。讲我甲你写落内底因为拄仔无讲所以我怎补充讲。第二部分漏水的部分漏水的部分，咱这是一期、2期2栋夹起来，中间这条路常常咧漏，遮风，1期、2期的遮风，这个最严重了。我需要补充这两点。好，谢谢。好，千头万绪啦我这个好的开始算大有这诚意咱互伊好去研究2礼拜时间会长互伊研究互咱照咱他所有意见互咱建议有咱一个说明的要怎进行的规定咱怎么来现场就了解清楚各位大家。